当我怀疑无敌战神是我发小，上。老板，对不起，今天单子太多，来晚了。我包你一个月单还不够，还要接单？谁会嫌钱多呢？你这个女人真是掉钱眼里。你干嘛？无功不受禄，我赚钱可是有底线的。去把你名字改一下。我的名字不是很好吗？腿长且温柔。客观陈述一下事实而已。你要是接别人单也可以，你和我改个情侣名，一看就知道有 CP 了。谁要 CP？ 别废话，改成紫霞仙子，我改成至尊吧。省那些狗男人不识好歹。为了不让我接别人的单，他也算煞费苦心。谁要跟你取这种土味情侣网名啊？而且至尊宝跟紫霞仙子是 bad ending。哼，我这个版本里没有牛魔王。你说什么？我的版本里没有牛魔王。在我的版本里没有牛魔王，没有牛魔王。你怎么了？哦，没事。没事的话，我出去办个事，你自己吃零食。好，千万别想我，等你零食吃完，我就回来。等你零食吃完，我就回来了。林星辰，难道他是林星辰？喂，等等，人呢？无敌战神是他吗？还没到开满花，却看见天边一点点变红。数学都听不懂的小笨蛋，不应该去打扰要考重点高中的男孩子。只是你忘了。当我怀疑无敌战神是我发小下，你是不是把我当他神？没有，我身上哪点像他？你们一点都不像。放过自己啊！一个内敛，不要上一起搜。一个傲慢。那你会找男朋友了？你先让我解答你。一个细心，我是他又高又帅的男朋友，怎么会把你当成他？他是不是你前任？前任？我们好像什么关系都没有。林星辰，你过得好吗？不知道我找了你多少地方了，为什么不回我消息？你到底在哪儿？我回来了，回来了，快，妈妈给你煮了面，吃饱了睡一觉就什么都好了。我不管他是谁，以后他的位置，小爷我占了。拽你头发的人现在还在你身边吗？好想回到过去，再看一眼那时的你。我穿过所有浪漫银河，所有城市烟火，只为在你心头降落。我该要如何如何如何？确认无敌战神不是我发小之后，你今天感觉好点没？挺好的。老大，那我就开了啊。毛猪猪，你跟着我跳。你先找个房子躲起来，我去新一波你再出来。你在听吗？毛猪猪在听。那个，你要不要听笑话？我昨天新学了一个。我不想。愚公移了一辈子山，临死前把他儿子们接到床前，用尽最后一口气对他们说，我听过这个。移山移山。儿子们紧紧握住愚公的手，深情回答，亮晶晶。一闪一闪亮，我不想听。你发什么脾气？毛主任，你是不是觉得自己失恋特别了不起？不不对，我听说你根本没跟他在一起过，你连失恋都算不上。如果他真的在乎，就不会一声不吭的走掉了。他所有的冷漠和理智都是因为不够喜欢你，青梅竹马怎么？不过是待的时间长了点，你现在也不会突然身边少个人不习惯而已。谁？你凭什么这么说他？就凭我他妈最不信的狗屁的青梅竹马。你有青梅竹马吗？你怎么知道我没有？就算有，人家也会觉得倒霉吧，碰上你这种人。那个猪猪姐，我老大之前有个发小，那个姐姐也是突然丢下他走的，老大拉着我来想逗你开心呢，你别怪他。一转眼忘了世界，丢了感觉，黑了世界。你怕不怕我在你的世界里永远消失，没有一点消息。我就问你，你怕不怕？我吹过你吹过的晚风。昨晚跟自大狂再吵一架，凭什么这么说他？再加上吹了点冷风，我就开始重感冒了。晚上迷迷糊糊想要睡着时，自大狂给我打来语音。因为昨天的事，我觉得有点愧疚。你还没睡吧？昨天的事，对，啥事儿？我都忘了。今天不打游戏，我给你讲个故事吧。
说从前有一对很恩爱的情侣，有一天女孩对男孩说，你会不会一辈子陪我？男孩说，如果哪天你掰手腕赢了我，我就放你走。你觉得女孩能赢吗？赢不了。聪明。男孩说，只要你不走，我也一定会离开你。可是突然有一天，女孩提出了分手，按照约定他们就掰手腕。眼看着男孩就要赢的时候，女孩突然伸出左手去帮右手，那一瞬间男孩放手了。宫崎骏说过，当陪你的人要下车时，你应该心存感激，然后再挥手告别。毛楚楚，你睡了吗？唉，还真睡着了。毛楚楚，你找不到的人，我可以陪你一起找。他回来，我会帮你好好揍他；他不回来，我会一直陪在你身边。你丢掉的热情，我陪你一点一点找回来。